人在地前来看台南北区的大仁社区公园，这个护育有成果，用机械来做收，结果有暗光鸟飞来带，阁有毒鸡芳来生卵。成功大学的李山李海工作专案，伫咧台南市北区大仁社区公园，利用机械路边的所在起2间毒鸡芳的旅馆。今年起好了后，已经有毒鸡芳来放卵，展现生态保育的成果。独居蜂，还有菱角鸮的这个旅馆哈，那这2个动物它都是怎样？它没有办法自己筑巢。那我们希望说能够带动这种生态平衡啦，哈。大仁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严文静讲，目前公园嘛有冷角蟹来带，放假甲客鸟仔来做收，白头壳仔甲八哥，阁有白灵丝嘛拢活来。社区的民众嘛发现生态教育是非常成功。那所以说这里的生态越来越丰富，而且现在我们也在我们的草皮上看到了蚱蜢。严文静表示，即马公园内底会当听到水龟、通拖咧叫，较早伫咧眷村时代，这拢是因生活中的一部分。即马阁重新甲找倒转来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